欢迎来到 Super ELS Station。在知乎上看到一个文具店店主说起的一个事情，他说他的店开业没多久，但是有一个7、8岁的小女孩，每天都来最少3次，买零食，买玩具，买文具，啥都问，也啥都买。店主判断，这小姑娘每天的零花钱大概不到10块钱，但是从来没有见过她的家人陪她。每次都是小姑娘一个人转悠悠地在店里待半个小时，如果人少还会和店主聊天。是个挺文静的小姑娘，看起来惹人疼爱。可是有一次，店主感觉这个小姑娘总是偷偷地在看自己，目光躲闪。店主感觉很不妙，他很怕小姑娘会偷东西。大家能够懂这种感觉吗？不是怕东西被偷了，而是不想这样一个小女孩有偷东西这种行为。然后等小女孩走后，他看了监控视频，小女孩拿了一盒1块钱的小糖果。接下来的2天，小女孩拿过一包5块钱的士力架，一个进价12元的玩具相机。到此，店主坐不住了，他觉得自己必须做点啥，他想要挽救这个才7、8岁的小女孩。于是在小女孩拿了相机玩具的当天晚上，小女孩再次来到店里的时候，店主问她：“你是来给那个相机结账的吗？”小女孩没有吭声，她又问了一遍，小女孩才说自己现在没有钱，以后会还的。于是店主不再说相机的事儿，反而故意轻松地说起自己小时候很喜欢看书，在一个书店偷拿了人家的书，被打得很惨。接着他又对小姑娘说，你喜欢什么可以自己买，没钱可以和我说，都不是很多钱的东西，但一定要做好自己，不然的话，如果被别的老板拿着监控找到家长和学校，你就毁了。小女孩当时差点就哭了。店主又说，我不会这么做，以后有事要告诉我，没钱了可以在休息区免费看书。于是小女孩看书去了，很安静，也很认真。过了一会儿，店里闲下来，店主也坐到了休息区。此时小女孩跟他说起，请不要告诉他的家人，因为家人也不管他，父母正在闹离婚争财产，家里天天打呀骂呀，乱七八糟的。店主内心很心疼这个小姑娘，也希望小姑娘能够改掉拿东西的毛病。他之后也想着要多关注这个小姑娘。然而此后，小姑娘就不再来店里了。直到1个多月后，小姑娘终于又来了。她一来店里就喊叔叔，很开心地和店主打招呼，进店还了店主10块钱，然后逛了逛，买了5块钱的小玩具走了。店主说，看起来小姑娘很开心，他也很为她高兴。这个事情让我挺有感触的。如果你也算过命，无论是星座还是八字，可能会提到你会在某个时期遇到贵人。以前我总认为贵人是在学业事业上
对我们有很大帮助的人。现在我却觉得，对于这个小姑娘来说，这个文具店的叔叔就是她的贵人。被叔叔发现的那一刻，一定羞愧难当，所以她会逃避，她暂时不好意思来文具店。而她未来会过得怎么样，会成为一个什么样的人，我们现在不得而知。但她以后一定不会忘记，有个叔叔严厉又善良。就因为这个店主，他以后无论经历什么，他可能都不会仇恨这个世界。以前有一个男同事跟我说过他自己的一个故事，这个男同事叫阿正。阿正的爸爸在阿正5岁时意外去世了，妈妈只好外出打工，把他留在了村里，和爷爷奶奶一起生活。爷爷是个跛脚，做事不太利索，大多时候是奶奶一个人忙前忙后。7、8岁的年纪，母亲又不在身边，自然是有些调皮的。阿正说，他第一次偷东西是一根黄瓜。炎热的夏天，中午时分，大人们都在午休，他一个人在村子里瞎逛，太阳毒辣，他有点渴了。路过一户人家的菜园子，看到院子里的黄瓜藤上正结着黄瓜，他环顾四周，没有人，便悄悄钻进院子，猫着腰摘了一根比他小手臂还短1截的小黄瓜，然后蹑手蹑脚出了菜园子，跟着跑到小池塘洗了洗，吃了起来。黄瓜清脆，一下子就解了渴，他觉得格外的好吃。就是从这根黄瓜开始，阿正有了偷东西的经验，他开始熟练起来。起先是偷人家地里的红薯，树上的桃子、橘子，晒谷场上晒的花生等等。后来他知道旧书、旧报纸、废铁这些东西都能够卖废品换钱，他也偷过，只是村里这些东西少，无处下手。当然学校门口小卖部的泡泡糖、散装小饼干，他也是偷过的。只要趁人多，老板注意不过来的时候，假装挑选时，迅速抓到手里，再划过袖口，掉入衣袖，就得手了。他每次都只偷一样，所以从未被发现。其实他每次偷东西，脑子里都会出现一个血淋淋的耳朵，因为他总是想起老师讲过的那个故事：小时偷针，长大偷金。他总想起那个被宠大了的儿子偷了东西，他妈妈却不责怪他，反而夸他聪明。终于长大后入室抢劫，要被斩首。斩首前，他恨恨地咬掉了他妈妈的耳朵。他很害怕以后也变成这个被斩首的人，但他忍不住，一有机会他还是想偷。他第一次偷钱是在小舅舅家，舅舅家距离阿正家就3里多地。他有2个舅舅，外婆不在了，外公还在，外公挨着小舅住。阿正常常放假会走路去外公家住几天。小舅舅有辆小货车，常常外出了。小舅妈对阿正很热情，每次阿正去外公家住，小舅妈会喊阿正吃饭，
家里有什么好吃的水果零食，也端出来招呼阿正吃。小舅也有个儿子，比阿正小2岁，阿正哥阿正哥的喊着，两个人一起玩弹珠。小舅家条件在当时的农村来说算很好的了。这个小表弟有个存钱筒，是一个装过饼干的铁皮桶，就放在双门衣柜的最底下，里面放着很多硬币，还有一些卷起来的纸币，5块、10块、1块的都有。小表弟好几次当着阿正的面从里面拿钱，带阿正去小卖部买零食和地上拍着玩的小人物卡片或者弹珠。有一天，阿正像以往一样来到小舅家，小舅妈给阿正打开电视，放上瓜子花生，就说要带表弟先去剪个头发，一会儿再回来。一下子屋子里只剩下了阿正，他便想起了那个存钱罐。确认小舅妈和表弟已走远，他打开柜子，拿了2个硬币放进了兜里，又觉得兜里不安全，跑回外公家放进了背来的书包里。小舅妈当然不可能发现这被偷走的2个硬币。阿正从此以后只要有单独在这间屋子的机会，或者想法子把表弟支走，就会根据罐子里的硬币多少，选择偷1块或2块。直到有一回，阿正在拿硬币的时候，突然听到了小舅妈的脚步声，他手一抖，1枚硬币掉进了柜子底下。他迅速关上柜门，装作若无其事的样子。他很忐忑，不知道小舅妈有没有发现，不知道会不会发现掉了的那枚硬币。他安慰自己，就算发现了，小舅妈一定会认为那个硬币是表弟弄撒的。只是到底是个孩子，那天小舅妈在和他说话的时候，他总表现得有点不自然。阿正没有想到的是，第2天星期日的下午，阿正准备回家，小舅妈却叫住了他。小舅妈递给他1袋子饼干，还有20块钱。小舅妈还说，阿正啊，想买什么，想吃什么，自己去买。缺零花钱的时候，就跟舅妈说。舅妈以前觉得你是个好孩子，相信你以后也会是个好孩子。阿正不笨，他一下子就明白了。他不知道舅妈是这一次才发现的，还是早就发现了。但他从此以后再没有偷过东西，连1根黄瓜也没再偷过。阿正当然也不会开口向小舅妈要零花钱，但是小舅妈以后隔一阵子看到阿正来，就会给他装点零食，零食里总夹着20块钱。这个习惯一直持续到阿正考上高中，去了县城。阿正说，你知道吗，我能确定小舅妈从来没有和任何人说起过我偷钱的事，包括表弟，包括小舅。阿正大学毕业那一年，外公去世了，但只要阿正回老家，每一次他都会提着东西去看望他的小舅妈。